不止身家悬殊。40亿威风千金廖小乔子弟婚嫁小10岁老公。40岁威风千金也是威风策略厂廖小乔，昨在一个惊喜公布结婚喜讯，她分享出多张与老公 Allen 的合照，写到2019年2月2日我们结婚了，手上约5克拉的超大钻戒十分抢眼。原以为新郎 Allen 年约35岁，但其实 Allen 只有30岁，是相差10岁的子弟婚。威风集团估计有40亿元，廖小乔新婚老公薪水大约5至6万元，彼此身家悬殊，就连两人年纪也相差悬殊。据悉，廖小乔老公 Allen 中文名字为董子纯，任职于金融业，是万宝投顾研究员，年约30岁，身高约178公分，体育资优生的他推甄上建中之后顺利考上交大，在校时是篮球校队风云人物，因与女星阿娇钟欣桐与老公赖宏国、明月杨秀荣等人聚会而认识廖小乔。其实从赖宏国的一个中就可见他们一起现身，就连赖宏国与阿娇婚礼 Allen 也在，可见好交情。而 Allen 与廖小乔因玩在一起而熟识，进而恋爱结婚。